职场如战场啊，几乎在职场当中呢，没有人不为人际关系而苦恼啊。即使你陷入困境了，背后也有人去嘲笑你、议论你。下面我们来看这个七种犯小人的这种手相特点呢。第一个呢是感情线朝向第一火星丘，也就是虎口火星丘。具体来看呢，就是感情线在中指的阶段呢，弯曲下垂，走向虎口火星丘。一般的人呢，他感情线在这个地方呢，会有一些弧度上翘啊，走向这个食指和这个中指的根部啊。那么像这种在中指的阶段出现下垂的，走向第一火星丘的这种手相的纹路呢，一般代表平常呢是一个非常充满爱心和善意的人，但是偶尔在职场当中呢，遇见工作不顺的时候呢，偶尔发发脾气的时候，会让周围的人感觉到不适应啊。那么所以人际关系也会变得更加的困难啊。所以这个平常当中呢，也是一种讨好型的人格啊。所以少了一些原则和底线，突然一出现这种这个工作的不适或者是抱怨的时候呢，往往会让周围的人有些不太适应啊。所以说人际关系在这方面呢，要平常要保持一种适当的底线啊，不要太过于善良和温柔。所以在工作职场当中呢，这些人呢也是容易这个事业受阻的时候，偶尔发脾气的时候呢，会让周围的人不太适应啊，这个导致一些不和谐的人际关系。第二个呢是生命线偏短。而且呢，命运线倒是很清晰啊，这有两个纹路特点，前提是生命线偏短啊。第二个这个条件呢，就是事业线非常的清晰深长啊。在这种情况下，凡事很讲究，跟前面讲到的第一条呢刚好相反，很有原则啊，信心十足啊。他们不会改变自己的想法和价值观，也很少改变自己的这个意志力啊。当出现问题的时候呢，可能会出现一些灵活性稍弱一些。无法适应，无法灵活地应对这个职场当中的一些困境啊，他们有一些强烈的这种发号施令的这种欲望啊，事业心很强的人呢，都有这种特点。但是呢，前提是生命线偏短一些啊，并且呢，倾向于会取笑周围的一些人啊，那么性格呢，很容易被别人讨厌，可能会遭到排斥，在人际关系当中呢，会遇到很多的麻烦啊。这个是跟刚才第一种提到的刚好相反的性格啊，原则性很强，信心十足。凡事呢很有意志力，坚持自己的想法，并且呢有强烈的发号施令的想法啊，发号施令的这种欲望啊，这个是刚好相反的一种特点啊。生命线偏短，这个事业线深长。第三个呢是波浪形的这种感情线啊，这种就是指感情线弯曲而且呈现波浪状的啊，很多这个波折起伏。在这种情况下，他们不善于感知别人的感受。而且呢，很难向他人表达自己的感受，缺乏沟通技巧啊，经常被误解，很难理解他们的真实意图。虽然性格安静温顺，但可以看出是一个不顾及别人感受的这种冷酷之人呢。情绪也不太稳定，有的时候突然比较胆怯，有的时候呢又非常的大胆，情绪有些起伏不定。在人际关系当中呢，经常是处于这种挣扎的状态。第四个呢是感情线终点，也就是尾端呢往上跳啊，并且朝向中指的根部。那么感情线末端呢往中指根部跳啊，这种尾端陡然上翘的这种情况啊，这种人一般呢以自我为中心的一面会凸显出来啊，很容易这个出现这种很激情、很这个过激的行为啊，甚至呢在过激的时候又突然冷静下来啊，所以说情绪有些起伏不定。那么只要是对某件事情感兴趣，他会就会热衷于它，但是很快呢，三分钟热度又很快会厌倦它，放弃它，所以在感情当中、爱情当中也容易升温和降温，因此呢，出轨和不忠的现象屡见不鲜。他们不太会考虑别人的感受，倾向于优先考虑自己啊，他们非常的固执己见，并且呢，试图让一切来顺从他的方便，这样的话，他会使得这个人际关系当中呢，有一些助力偏少。有一些偏高冷啊，这个单打独斗，使人际关系当中呢陷入困境和纠结。第五个呢是指这个智慧线和生命线离得比较远啊，在这种情况下呢是有一种这个三大主线呈现这种穿掌的格局啊，有一些对任何事情呢都喜欢按自己的节奏，
啊，不太在乎别人的想法，常常是凭借自己的情绪行事啊，让周围的人呢任听他摆布。所以这种川长人呢，我们说有点任性和大胆的这种缺点呢就显现出来啊。那么他们会经常会有一些这个过于大胆，或者是胆识和魄力过强啊，会尝试一些根本不可能的事情，可能做出一些常人难以理解的举动啊。所以说这个虽然他们很善于照顾别人，但是他们不喜欢受到约束。有的时候呢，即使能够啊，就是说感觉到这个心情，感觉到对方的一种心态，也不会去服从或者是顺应这个环境的这种适应啊。就是说他即使能够看明白对方的心思，他也不会去屈服和顺从啊。所以这种人呢容易露锋芒，这也是川长人的一个缺点啊。这是第五个川长。第六个呢是感情线中指于食指和中指之间啊。那么就是说它的尾端呢急剧弯曲上翘，刚才讲的是到中指上翘。第二个呢，这个呢就讲到这个尾端呢啊，这上翘到这个中指和食指之间啊。这种情况呢，虽然他们深情啊，但是他们往往感情容易外露啊，对人呢也是非常的挑剔，对自己不喜欢的人也很严厉，很容易啊被人讨厌。因为呢他公开说你不喜欢或者喜欢的事情啊，表达的太过直率和直接。这不仅体现在言语上，也体现在面部的表情上，所以说在社交场合啊，容易露锋芒，容易过于直率啊，往往是比较挑剔啊、自私啊，或者品头论足啊，这个论别人的长短呢、啊，很容易让周围的人际关系陷入紧张。那么第七个呢是蜿蜒的命运线啊，也就是说弯曲曲折，那就跟刚才讲到的感情线的这个波折起伏一样。在这种情况下呢，这个对自己的思维方式和价值观是很认真很挑剔啊，有一点这种洁癖的感觉啊，思想上的洁癖啊，价值观上的洁癖，这种感觉一旦做出决定呢，他会尽力的坚持到底，而且即使出现问题也很难纠正，有点不撞南墙不回头的感觉啊。由于他们的缺乏灵活性啊，无法在各种情况下去适应环境灵活应对，因此在人际关系和交往当中呢常常是遇到困难啊，这个关系呢也是陷入一些这个比较尴尬的境地啊，包括跟周围同事啊、亲人朋友啊，所以这种人呢也是一种偏固执的人啊，这个想法和这个思想方面呢比较单一啊，缺乏灵活性。所以当这个命运线啊、事业线，也就是事业线啊，命运线弯曲的时候呢，运势会变得特别的不稳定啊，因为这个也是自己的这个命运线，命运呢啊。这个掌控命运的一条线，也是事业线啊，也是这个自己的本职工作啊，所以说这个也是一个根基啊，根基不稳的话，运势就容易起伏不定了。所以说这个思虑也有一些过多啊，思想负担也过重啊，通常呢运气也不太好啊，凡事呢要宽容一些啊，他这个对环境的适应能力会更强一些啊，所以说这个要调整心态啊，这是也容易在。造成一种这个人际关系的紧张啊，这是七种容易犯小人啊，在人际关系当中呢比较啊陷入紧张或者麻烦的这种境地啊，这种手相特点做一个总结啊。好了，这个内容就简单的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